我哋已經私定終身，因為我哋兩個嘅嘢係我哋經歷一樣，係同一條命嚟。佢喺我心目中係好似係一塊肉咁樣咯，即係已經係一塊肉，一塊融咗入去嘅一塊肉咯，係啊。咁好多謝你一路以嚟都同我搭埋呢一條船啦。咁有一啲一講起就好想喊，即係雖然有一啲係好開心嘅事，有一啲大家經歷咗一啲唔係咁好嘅事啦，咁有陣時好辛苦咁樣，但係你都繼續同我撐住落去，咁好多謝。即系我觉得系好难得揾到一个锡自己，同埋真系肯大家一起共同努力去为自己前途着想嘅一个人，即系喺身边系真系好难得，好开心可以曾经有 twins 呢一样嘢，令到即系我认识咗一个咁好嘅。一個女仔，一個咁好嘅朋友，同埋一個咁顧家啊，咁為我著想嘅一個朋友咯，係啊，多謝你。無論佢嘅生老病死都要永遠相隨啦，我哋長相厮守，永結同心，白頭到老啊嘛。也許命運在考驗你。你还是最真诚的你，没什么事是你看不过去，只要你相信你自己，也许你会感到孤寂，残酷的世界有我在你心里，流言蜚语转眼间变成过去的过去，钟欣桐，你会幸福的。I love you。对，花椒，掌声好不好？我觉得很感动，因为真的他把所有我的事情都放在心中，真的要谢谢他。其实感谢的话，你知道我不会说，但是我会。用行动去表达我就是对你的爱，我不会放弃，你放心，我会更加努力的，希望我们虽然现在我们是分开工作但是我们分开工作也是为了我们将来可以有可以走得更远，你明白的，所以我不会死。你好，我是蔡卓妍，我的小傻傻，我是阿 Q 钟欣桐。21年来，我们终于第一次成为了限定的对手，但是无论谁赢，都是 Twins 赢，我们是一辈子的队友。我们把大部分的人生都给了对方，有你在，孤独颂歌也不孤独。我们60岁还要一起打车手翻，波澜起伏的人生，你就是那个不变的定数，7年7年又7年，下一个时光循环开始了，在路上。我们会一直乘风破浪，直到白头。不止现在，不限未来。感谢那些我们很珍贵的时光。祝你快乐。